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4月23 AM 新闻，我是嘉豪。今发生什么大事代，头先就来报认知。半暝发生规模6以上的地动，会造成花莲富凯饭店统税大楼起起，而且4月初3大地动了后，这地动会到达特别到1200届。花莲有一个就血外的查某囡仔，和老母含动机架线吹配，造成脑干损伤，目前等咧急救，也拿这2个人互法院声压。去年高雄有3000多件打电话叫消防队去做一寡无要无紧的代志，民代呼吁市政府依照消防法，甲民众处罚。对于半暝开始，这地动会继续吞大花莲，特别是伫咧半暝2点外，连续2届规模6以上的地动，或者本地列做是红单的统税大楼，也有中山路顶头当咧征收停业的富凯饭店，都因为这地动贵的起起，警消人员也赶到现场，甲这附近的民众疏开。天光了后呢，工程车含人员赶到现场，也来讲到这起起的富凯饭店，上紧明仔载就会开始拆。监视器画面一阵天摇地动了后，引起大量的粉土。饭店一个起起位伫花莲市区中山路上富凯饭店，是民国69年建造，厝龄44年，透早2摆大地动了后，明显起12度。附近徛街头的铁犁，天光了后，各种工程车紧急进驻，比照天虹市大楼拆坏先进行吞吐清掉的。没有想到这个余震这么的密集，而且也这么的强烈啦。像昨天晚上，我想全花莲没有人有办法睡觉啦。位伫民理路上的统帅大楼，伫403大地震了后，就因为太路落落来，更紧登期受损严重，风大属于红单的规楼，伫23透早2摆大地震了后，经到的 H 型钢架黄金岛1楼崩塌消息，警消第一时间赶去现场，早已经全部撤离的居民再去各警部组登记处罚。一夜难眠呐，然后想说天亮了，然后就想说赶快跟几个住户比较好的大哥啊、大姐他们约好，就一起过来，静静的陪他。地动尾无停，珠江路上也有一栋2层楼的民间房屋，1楼直接消失，好佳在无人受困。另外一个废弃洗衣厂也因为大地动了后倒去，陆续传出建物受损。关护关先对控诉控3建筑部紧急评估，只收行到4月19，今麦决定重启评估机制。现在可能因为这么大的余震一持续发生，可能因为再开始，今天开始又再进行评估收件，到时候可能还会有一些新的评估案件，或者是有一些旧的案子要去做复评。富凯这大楼这一栋会24小时进行拆除了。那诚如刚才说明的，今天会先进行电土，顺利的话就明天会下半天会开拆，或者是后天早上进行开始拆除的作业。因应富凯饭店崩塌，4区已经为布条管制区内徛街，下当等于提物件了后撤离关护评估，当地北地势拆除作业困难，会先伫建物头前贴土石，进行4区为保护措施，原则上以2礼拜来拆完回目标。记者综合报道。4月初3花莲大地动了后，真侪建筑物拢有受到损害。根据对县政府的了解，有真侪亲像富凯饭店同款，无通报财损，也因为安尼时呢，政府就无派人去检查，就唔知这是爱打红单还是打黄单。目前县政府已经重新启动紧急评估，结果技术也建议讲，地动了后，徛街条仔娘若准有离开，或者是表面出现拍车型的壁损，这就会当通报啊。地动发生较无1分钟，规栋建筑物开始由搁清土粉出来，本来挂伫真悬的看板规个落来。这是花莲市中山路154号征收中的富凯大饭店，伫透早连续2届规模6个地动了后，2卡车12度。因为富凯甲4月初3倒去的天龙星大楼离400公尺，外界想讲是有打红单的建筑物伫进行施工，结果县政府一个清查，竟然无伫红黄单的名单内。这栋没有被通报为要去做紧急评估，所以目前它没有被贴单。除了富凯大饭店无通报，花莲市中正路的上艺大殿1楼已经为封锁线，因为外壁的泰路落落来。另外，华光街42巷1至5号这栋30年70楼悬的至尊门地1楼的涂骹有一个大壁棚，壁嘛已经破去，都跑出来，晚上都不敢睡啊，都不敢睡啊。可是也是在屋子里。4月初3的地动已经严重车去塌落去的北平街早餐店，虽然已经拆除完成，敢若剩一户民家，不过隔壁的民家嘛未欠咧地动尾，伫下晡1点外壁倒去，红砖啊落规涂骹，好佳在住户早就搬走，无人伤亡。你们这个有被贴红黄单吗？没有，也没有。没有啊，那时候本来墙是好的哦。对啊，墙这个砖墙是没有倒了。
它是有裂开，还有水泥那些都裂掉。花莲县政府应该要扛起这样子的责任，来主动出击，来主动来去深入来调查。根据花莲县政府统计，到22已经有黄单、红单各57件，有一寡无主动通报县政府紧急勘验的厝主，可能是无了解厝的结构。在受损建物愈来愈多的情况下，结构技术就建议地动了后，厝体内若做出现牛条裂缝，简直像拍车啊壁棚顶，就会当通报。这一次的中型地震，它给予我们百姓做一个示警。它也是建筑，它也在求救说，我体质不好哦，我已经有问题了。县政府讲，因应新的灾情，民众若是有需要，拢会当过通报紧急评估，会依照通报顺序为地顶安排扶贫。民众若是希望家己拆除，每一栋建物会当补助30万的拆除费。记者综合报道。这个地动也和迄个所在这个观光变甲是真凄惨，有一间伫花莲受风响的民宿，本地是伫个4月初3大地动了后，就已经受损严重啊。早起是被扛喺这地动尾条啊规个断去，目前已经红大红单。另外，台11线真侪路段的沙坪拢放落来，车路呢也拢逼开，这公路单位先派人来管暗摩图。啊，若讲到这方滨乡的天空步道，因为地动尾了后变搁较严重，目前是无法度开放。原本2层楼的民宿有3支条啊剥开，钢筋扭曲，夜日的玻璃灰幕也规片落落来碎了了。这间位置受风响的民宿，面对海景景色真水。数控3大地动了后，先出现钢筋捅出来，壁壁损的损害尚未到，为透早一直继续的地动尾，搁较互伊强要倒去。早起搁有地动尾，土卡逼开，造成建物错动。才慢慢的，它就往下沉，然后整个就下陷这当然吓一跳咯。建筑部已经封认定危险大红单，好在在民宿祖孙3人早就搬到边仔的厝暂时住，无受伤。面对建物无定着这当拆除，民宿主人虽然无奈，也毋过拄着天灾也无法度。地震还是一直来的。那没有办法了，就祷告了，求上帝可以帮助我们，只要人平安就很好了。地动尾无停，互受风响未少社区受损。今日水莲社区部分厝的外壁落去，规土骹砌砖啊遐，居民讲这一暗根本就唔敢困。透早才发现家园东倒西歪，连倒水的大水桶拢变做2轨。想起天摇地动的时，又万心惊惊。我们就在这边啊，不要看这个地方，怕电线杆倒下来啊。大地震也互台11线部分路段一直有落石，会当看到山壁放一大片。那路边因为强烈有害4轨拢必损，公路单位赶紧派南马空车往搁长搁深的必损继续关张，以免大雨一来有抗路面。这种土质下雨天可能会垮掉，一定要灌起来，怕下雨那个雨水跑进去。搁前往方滨乡有名景点天空步道，伫403大地动了后已经封园，想要到423地动尾，互步道受损的情况搁较严重。透过乡公所空翕的相片，会当看到全名是青不敌主海上古道，前段已经无路基，但后段强化玻璃铺成的天空步道已经毁损，爱用偌的时间会当修复。公所表示也有待进一步评估。记者综合报道。4月初3花莲大地动了后，这地动尾到达超过1194届，对昨暗头到今早起就200多届。那这千层地动这地动中心要刷向南边，对海底往陆地趋势。气象署地动测报中心就伫咧研究讲，这4月初3到今已经过19天啊，也有地动尾，因就伫咧怀疑讲，这和海底梦断层有牵连。也紧急照明灯倒去看物件，随着国外较紧离开，可能经过规暝一直发生的地动，真侪人烦恼甲唔敢困，规去塞车去空旷的所在里。花莲待那么久，有这样那么久过吗？摇那么久？没有，也没有哈。对啊，已经摇一下子。一路等到天光，嘛是搁一堆地动尾。花莲市上大的公有零售市场、中庆市场，表面嘛风整甲放起，对监视器的画面会当看到，画面表示一日就放落来，砖啊、安门头碎甲规涂骹，大乡接到通知赶登来看，才知影灾情遮严重。他说墙壁要拆，我们就来拆迁了。哦，因为你们也是靠墙这一面的。对，来。哦，你们是这边，那这边也是要拆除的，就对。对啊，真的要拆。啊。地动测报中心
统计，对0403花莲7.2大地震了后，地动尾已经破千。对4月22日尾暗暝5.08分开始，地动尾是逐渐出现，以23透早发生2个规模6和6.3的上大，规模5到6的嘛增加24件，规模4到5的嘛有85件。到23早起10几点钟内，地动尾就有200多件，这表示讲地表应力搁在调整，过去能量是在北平、南平能量的释放还未稳定。从4月3号之后，4月22号到昨天5:08分以前，大概都主要是集中在比较北边的一个区域在做一个释放。像昨天5:08分这个地震，我们就判断这是一个起始点，就是南边这一边。另外分析最近2天以来的地动尾数列，尽量有往南的趋势，集中在受风乡附近。另外一直发生10公里以内的浅层地动，甚至有深度1.1公里的极浅层地动。除了和地质构造有关系，嘛可能是速报系统定位有侦查。它其实是位在主震的一个西边的一个位置，已经到陆地上来了，而且它的震源深度都相当浅，所以民众的感受是相当的一个强烈。地动测报中心预估未来半年到1年，拢有可能有发生地动尾。伫主要地动过后19天，还有一大堆地动尾。除了应力调整，嘛无排除海底可能有梦断层。记者综合报道。昨晚花莲因为有落大雨，这台九线有水崩山，公路、铁路有一段时间是无法度通过，不过透早已经拍通啊。也因花莲昨暗开始呢，一直有地动，在11线34.4公里的所在有大规模崩山，目前也已经拍通。另外讲到这东门大桥，这桥墩有一寡煞位，也因为地动尾一直来，民众是真惊吓。比人较悬的大石头落落来路面，22号暗时7点半左右，在11线34.4公里处大规模落石，2点钟了后排除通车。23号透早又搁出现零星的落石。附近的民隧道嘛有落石，徛着厂商到场来排除。在4月3号的地震以后，那我们事实上整个苏花公路有6处我们是觉得在边坡要特别来加强的，那这个都年底会做好。22号下晡，花莲水崩山台九线边坡有土石出落来，嘛有土石流流过铁路。铁路公路一度中断，经过厂商，公路伫咧长暗6点半拍通，铁路则是伫咧半暝3点通行，不过火车5点真严重。花莲前往树林的自强号列车延误65分钟，有台东的民众要去新北市改买蓝回票的车票，发现北回抢通又过来换票。讲就是通了，我就赶快退那个往高雄新左营的，然后再买那个往北回的。22号暗头起，花莲地动真济，秀林乡东门大桥出现水泥条，有必顺桥梁前后位的状况。平的，就是移位了，就移位了，错开了5点昨天的5点，一直到凌晨，到现在还是有余震啊。在中间那个有到5、6级吧。伫定永附近的水莲川嘛，因为摇甲真厉害，真侪独居的是大人唔敢回去厝内困，真侪花莲人拢讲规夜拢歹困。现在还是很多余震的，我们村民都很怕，你看我到现在都没有睡觉呢。一直地动还佫有明显的雨势将要到，伫咧进前的地动还未修好的厝，可能佫因为天灾增加新的变数，嘛花莲人真烦恼。记者综合报道。未来行政院长杜英泰今日搁再公布第5批的内阁人数，6个人内面呢有5个是现任的官员，包括农业部长陈俊贵、财政部长曾翠云、海委会主委关碧玲、交委会主委徐家清、人事长苏俊莹，只有主计长是新人，是台南市研考会主委陈淑珠要来接。准总统赖清德特别上任，准行政院长杜英泰23公布第5批新内阁人数，6位中有5位是现任到任，也是真途，包括农业部长陈俊贵、财政部长曾翠云、海委会主委关碧玲、交委会主委徐家清、人事长苏俊莹，唯一的新民厂是主计长职务，由台南市研考会主委陈淑珠接任。他们已经在过去为国家服务的岁月当中，展现了他们的行动力。未来当然是要借重他们丰富的团队经验。杜英泰表示，6位准首长的共同特质就是经验丰富、勇敢做事，以免因继续带动国家进步。其中，陈淑珠是赖清德台南市长任内的主计处长。
8年来，和台南为债务超过1000亿，高无欠债，表现真受肯定。我称他是节流跟开源的2刀流的主计长，发挥他开创性的精打细算。台电的一个亏损哈，还有一些相关的一个健保的一个补助，这个必须看整个一个国家整个的需求的排列优先顺序。除了个案名单真受关注，7至9名的行政院政委也陆续传出人选。现任政委陈金忠、留任之外，文化部长苏德、前卫福部长陈时中、前民进党秘书长罗文嘉拢互点名。搁较有媒体报道指出，但最近时期的幕僚马永成、林德群也会进入权力核心，变调大众回归艺术真高。超商的咖啡大杯的，只要加10元就有第2杯，所以我就找了好朋友一起喝。谈论的都是一些家常的事情。内阁团队成员公布完成之后，再陆续的去做其他重要人士的征询。杜永台对传闻无正面回应，也唔讲。另外，国安人事保育方面，预计赖清德会伫这礼拜亲自召开记者会，正式对外宣布。记者综合报道。全台湾37名死刑犯主张死刑剥削人性尊严、侵害生命权，而且违反比例原则，写成释宪。今仔日宪法法庭召开言词辩论，法务部表示讲，这国内审判是真严谨，肯认死刑制度主张是下限。不过，声称方认为讲，任何人拢无杀死别人权利，主张用替代方案来取代死刑。还是要为死囚请命吗？那时候准备怎么样应战吗？法务部官员90位律师大阵出现，因为全台湾37个死刑犯声称释宪，主张死刑剥夺人性的尊严、侵害生命权、违反比例原则。双方伫宪法法庭直接对峙，大法官有3个人回避审理，包含尤碧祥、蔡景敦、蔡彩晶，由12个大法官决定死刑释宪结果。如果刑法是以受罚者的行为连结，正是这种自我行为的刑法责任承担，显示出国家基于保障人性尊严，给予个人自主性以及自我决定、自我负责的尊重。法律不许被害人报复，宪法也不该容许政府以应报之名行报复之实。请不要将死刑冒充被害人的赔偿。关键一大争议点，死刑做法定刑敢有违反宪法？申请方是主张死刑的合作效果无法度确认，残酷应付才是真正目的。不过人人平等，任何人都无高权会当杀死别人。法务部表示，宪政特殊肯认死刑制度，生命权保障并不是绝对。搁再讲，咱国的审判真严，搁有特别天数来保障。今天申请人方可能会说，不要用死刑，可以用终身监禁的方式来替代死刑。那终身监禁这件事情，下次会不会变成又申请违宪，说这个是酷刑，说这个是比死刑更不合人道的残虐的刑罚？多年来，所谓的多数反对废死是过于简单的说法，因为这种民调都是在问一个不存在的假问题：人民接受无条件的废死吗？但是我们今天在宪法上问的是，是否存在替代死刑的措施？死刑是不是构成酷刑？申请方持肯定的立场，认为应该找出替代死刑措施，将结以步制步。法务部是主张当面以议事共识，有合理适合的替代方案，才当检讨死刑的准费。双方一句来一句去，大法官嘛提出问题。大法官呢，曾经很明白的跟民意不同而做出同性婚的解释。通奸除罪的解释，为什么法务部在死刑这个案例上一直诉诸民意，希望宪法法庭要让步。那对法务部提问，大法官嘛向申请方问问题，亲像电子的一问随机杀人案，在罪证确认无误判的情况下，敢认为死刑无违宪？双方在法庭论战几天，对死刑的准费激烈攻防。记者综合报道。来看花莲光复乡有一个一岁4个月大的这个查某囡仔呢，这20说是熊无喘气心跳，送病院急救。医生发现讲，这囡仔的头壳有风拍过，认为伊脑干功能严重受损，目前是有生命危险。通报了后，伊亲生老母和老母的男朋友呢，顶一日互躯体到案，可能是囡仔爱靠这项线水配。
检方认为讲，因这两个呢涉嫌犯着治小法杀人未遂等罪嫌，向法院声押禁见核准。 警方根据所查，厝内一直边为客厅、房间到曝衫的所在，内内外外拢敲吹，各位都看过，嘛炸股票，甲现场一对证人躯体告案。不受保护法跟家暴、涉嫌家暴法，小孩子怎么做你都知道。 这对查甫查某真清楚是安怎警方会来。20透早，花莲县公布有一个1岁4个月查某囡仔，拢唔知人无气，互人紧急送医。医师发现细汉囡仔的头重伤，脑中央出血，合并缺氧缺血性脑病变，双边视网膜出血，评估基本脑中央的功能已经严重受损。经过诊断，通报好亲像互人虐待。 该宋姓女子及陈姓男子涉嫌于4月19日中午，因陈姓男子拨打电话与宋姓女子时，该女童在旁哭闹，陈姓男子便唆使宋姓女子掌掴女童之脸颊。检方调查，涉案姓宋的妈妈听姓陈查甫朋友的话，涉嫌把囡仔用来献喙皮，因为查某囡仔又搁吵闹，妈妈又搁一家动手献囡仔喙皮，认定两个人涉犯以小法杀人未遂这个罪嫌重大，有多亡吐口径的顾虑，这理由申请羁押。法院开庭了后嘛，裁定羁押禁见。 查某囡仔的生母甲查甫朋友涉嫌加强暴力虐待囡仔，查某囡仔连续几多天抢救，目前病况也真危急。代志发生这侪天，也未脱离危险。记者综合报道。 新竹有一间工作室，在休寒休热拢有举办儿童营队。去年传出这负责人性侵囡仔，法院一审判这3年8个月。最近都有家长发现讲，这个负责人搁伫咧开课招生啊。调机关和民间团体是呼吁讲，台湾应该爱学澳洲建立儿童工作证的制度，老师就爱推算过保障学生安全。 主要咧推测 STEM 课程收4年到6年的学生，伫新竹旗城边上课，看起来是一般的广告，煞互新竹的家长真惊吓，因为教课的老师若像去年捌伫夏令营性侵囡仔，一审互人判3年8个月。 3人开班，5人满班。怎么5人就满班了？再来就是活动地点可以依你的需求调整，它有可能就是在规避这个短期补习班的设立跟这个选择。新竹市议员蔡慧婷讲，代志曝光了后，市府去稽查，目前无囡仔上课，嘛无商业登记，也未开课。面册顶头已经找无相关资讯。时代力量党主席王婉怡指出，教育愈来愈多样化，毋但是营队、综合补习、学在家所在拢有可能成做囡仔安全网的空棚。有越来越多新形态的上课方式以及营队的方式，却没有相关的法规来制定。因为目前幼教法规定，请教职员要先看伊的良民证，也毋过敢若适用教保机构。虽然部分囡仔相关工作业者嘛会要求要看，人本表示应该要是爱学澳洲建立囡仔工作证的制度。 他会接触儿童的义工、老师、专业人员，他都必须要有得到儿童工作证。这个儿童工作证的过程，他会检视他是否有相关前科记录，以及儿童工作证的建立，同时要加上他要有基本的对儿童权利的了解。 日本强调，所有的囡仔工作者拢应该爱申请囡仔工作证，进行上基本的提选，建议会当收伫儿少法内底。呼吁教育部爱赶紧开公听会，予伊入法。记者综合报道。平安第2支发生2站意外，赶紧启动医疗后送甲人送到台南机场。这医疗直升机要飞登去时阵呢，所有这镭射光射出来，就可能造成飞安意外。台南警方根据线索锁定闸门溪附近吊工地的监视器来看，确认是一名姓林的员工伫遐乱笑光。伊表示讲是伤过无聊才会乱笑，专案依照违反民航法依法上办。 伫规个暗暝的环境内面，栖息的光束是真影目，对涂骹直接对天顶照，干扰飞行安全。平湖县驻地医疗直升机凌天航空，日一天是执行2件紧急医疗后送本岛的任务，但是暗时返航的过程中，所获不明的镭射光束少10几秒。在台湾机场返航的过程中，发现舱外有
镭射光束在进行照射，所以我们当下有进行了拍照以及录影搜证的动作，但此行为还是非常严重影响飞航安全的问题。台南机场是军用机场，离场的航机和雷射光安尼照，要对着感受民众安尼共创治。根据进前立法院3读通过民用航空法修正案，相当会当罚90万，也是判7年以下的徒刑。依照民用航空法第101条的规定，这样的行为可处7年以下有期徒刑，或并科90万元以下的罚金。如果因此导致空难，恐怕就是构成杀人罪，最重是可以处到死刑的一个刑度。明天航空事后给我们的相关资料转给我们的航空警察，再转请当地的派出所做协助调查。报告我们的位置大概距离本场大概10里的范围，方向角是33里。那经过我们比对大概距离在曾文溪附近接近七股的位置。不过早起当中病人已经无伫飞龙机场，无影响病人后送就医安全性。台南的警方追查，调专门开一个工地监视器，发现讲是一个细龄的员工做的。伊讲是一时无聊，凊彩摕光束照天顶加后悔，专案照违反民航法函送裁处。记者综合报道。蔡观众朋友来看看这新闻，讲到北韩伫2日下晡向东海发射几多碟低停的弹道飞弹，而且是由金正恩亲身指导的。根据到北韩官方媒体报纸报道，讲这届军演使用超大型多管火箭炮，射程有352公里，范围会当射到南韩三军总部，也有驻守伫咧南韩的美军基地。不过，南韩军方是评估讲，这款的火箭炮目前还阁是伫咧性能测试阶段尔。北韩最高领导人金正恩视察2日下晡的演习，朝鲜中央通讯社发布的相片，拢总翕到4个超大型多管火箭向东海发射，并且由金正恩亲身指导。朝中社表示，这是北韩头一届核反击模拟综合战术训练，目的是要向敌人发出明确的警告信号。北韩讲，金正恩对演习的过程真满意，不过南韩军方评估，这款火箭炮也搁伫咧性能测试阶段。另外，北韩的军方报纸劳动新闻嘛报道，这届的军演使用超大型多管火箭炮，射程352公里。南韩联合参谋本部讲，由北韩发射的火箭飞300公里了后落来。实际上，北韩的超大型火箭炮都是予美国加南韩以编号 KN-25号名的低停弹道飞弹，主要是用来上准南韩。根据分析，这个长度会当为平用到南韩陆海空军本部所在的中清南道計量台加韓美聯合編隊綜合演習的昆山基地。專家講，可能飛行航程，這個測試可能是針對離平壤差不多330至350公里。南韓主要的軍事設施，綜合路透社、韓聯社、北韓官媒朝中社報道，在金正恩的指導下，北韓頭一屆核反擊訓練，目標是伫展示北韓軍隊多元化的核武能力，並且抗議美國甲南韓為4月12至26所進行的聯合編隊綜合演習。南韓是講，已經甲美國甲日本密切合作，全面戒備。公司新聞新樂培編譯。歐洲國家最近開始對中國在海外間諜活動有特別的注意。之前有3名德國公民可能是透過學術合作偷摕到這國家軍事科技機密，予中國的情報單位，就被予德國調查人員抓到。那英國間強諜案呢，這禮拜是要開庭，其中一名嫌犯捌佇咧中國香港、台灣活動。德國檢方2日宣布，已經逮捕3名涉嫌為中國偷摕德國軍事甲科技機密的間諜，其中一名嫌犯予中國國家安全部採用，利用另外2名嫌犯阿拉伯的公司聯繫德國研究人員，佮照着甲德國的大學訂立研究轉移契約，提供佇中國的合作盤軍事科技機密。那中國國家安全部就是這寡合作盤的金主。Wir haben die erhebliche Gefahr durch chinesische Spionage in Wirtschaft, Industrie und Wissenschaft im Blick. Wir schauen sehr genau auf diese Risiken und haben auch wiederholt davor gewarnt und sensibilisiert. 3名相關攏是德國公民，技術佇2022年6月進前都已經從事情報工作，檢警搜索因的辦公室甲徛家。3人被逮捕的時，當咧討論後手的研究計劃，包括會當增強中國海軍戰略的研究內容，除了偷摕軍事機密，因也防指控違反當地出口法規，將特殊雷射設備運去中國。
那伫英国是有2名查甫人因为涉嫌违反政府机密法，为中国提供证据，去年3月获警方逮捕，下伫2日出庭受审。因其中一个人捌是国会研究员，伫中港台事务真外条接触过英国安全甲外交事务等重要官员。We've been very clear that the situation now is that China is behaving in an increasingly assertive way abroad, authoritarian at home, and it represents an epoch-defining challenge and also the greatest state-based threat to our economic security. 对中国威胁提高警觉，英国当局顶个月就公开指控，中国伫2021年起一直对英国选举委员会进行网络攻击，想要得到数百万选民的资料。德国去年是伫国家安全战略中提起，要打击中国情报部门伫德国的间谍活动，也毋过对各国的指控，中国拢全部否认。公司新闻由南平译。对4月初3花莲大地震了后，包含自杀半暝2届的这个地震尾，花莲地区受损真严重。日本内阁官房长官表示，日本政府已经做好准备，会根据实际需求提供协助。根据统计，咱台湾的专案募款到23下晡4点，已经有13亿了。其中日本捐美金100万，韩国捐美金50万，也那泰国是捐台票100万，要协助咱重建。23透早，真侪民众当在困眠，煞互地动摇甲醒过来。台湾伫4月初3发生花莲7.2大地震了后，大大小小地动尾无断过，造成民众伤亡、厝倒去和交通断去，才灾情。日本内阁官长林芳正是表达慰问，嘛强调日本已经做好支援台湾的準備。現時点で邦人の生命身体に被害が及んでいるとの情報には接しておりません。4月3日に大きな地震が発生したばかりであり、今回の被害に改めて心からお見舞いを申し上げます。日本政府としても引き続き必要に応じて支援を行う用意がございます。毋但日本伫花莲大地震发生了后，包括教宗彭济国、科索沃总统和意大利、德国等等超过100个国家和国际组织，拢陆续来慰问台湾。干那台湾伫拉丁美洲和加勒比海地区的友邦，到巴拉圭、瓜地马拉等等16国267个政要表达慰问捐钱。圣文森总理龚萨福更在当地时间4月3日通过决议宣布。捐赠5万美元协助我国救灾，在拉丁美洲及加勒比海地区的其他16个国家，267名政要在震灾发生后的第一时间，立即透过住处向我国表达关怀。外交部对于国际友人热忱地表示关怀，再次表达我方诚挚的感谢。外交部嘛陆续发文来感谢泰国捐100万的代表，统一期派无人机专家团来台湾，还有日本、韩国分别捐100万和50万美金来帮助灾后的重建。根据赈灾基金会的统计，到23下晡4点是已经募到13亿，全部捐钱的条数是到17万3000条。记者综合报道。讲到到大还有这个地震尾，台北市长蒋万安要求建管处今仔日就要完成红单黄单的建筑物巡查，新北市要请技师进行红单黄单建筑物巡查，确认这受损敢有变更较严重。另外，行政院长陈建仁也指示成立专案小组，协助地方政府启动危险建筑物评估机制，避免造成第二届伤害。建筑师用手机去民生社区这栋大楼的外口壁的情况，这栋大楼因为花莲04、03大地震出现严重避损、大面积泰路落来的情况。红单黄单因为23全台佫发生几夜班的地震尾，建筑师甲监管处到场巡查，确认情况敢有加重。就是有一些外墙剥落，或者是较为严重。那这个还请社区来看看怎么来维护。各栋管各的啦。啊，我若要修理，阮头前小可外墙小可落来尔啦。全台一直有地震，北市为04、03大地震以来，危险建物有红单2件、黄单17件，这2天的地震无过增加单数。台北市长蒋万安要求监管处23完成红黄单建筑物的巡查，确保民众安全。从04、03花莲大地震到目前累积进线建物的状况大概有1800多件。区公所也结合3大技师工会来全面的去就红黄单再检视一次。那目前已经完成04、03的红黄单建物。新北市最大震度有达到3级，
今天早就有请技师相关人员到现场去做确认，现场确认是今天10点为止是没有。新北市内管危险建物有红单6件、黄单15件，23也完成巡查，确诊受损无加重。行政院长陈建仁也视察中央灾害应变中心，指示启动危险建物评估甲落实调度专案。方署和国土署来成立专案的小组务必要协助跟督导地方政府，即刻来启动危险建物的评估机制，做好警戒的工作，并且尽快的落实危险建物的拆除措施。国土署统计，为0403花莲大地震了后，到2221点，全国红单建物有73件，以花莲57件、甲桃园8件较侪；黄单145件，其中花莲57件、桃园53件、台北17件。记者综合报道。4月初3，花莲大地震，搁再加上这2天的地震尾一再发生，各项园区也传出灾情，造成一寡厂商的损失。为了要减少损失，阳明交通大学的土木系团队自2016年就针对科技厂房开发出防震技术，而且有通过大型结构实验室的布基试验，在这几年的地震当中发挥正大的功能，减少半导体厂商的损失。4月初，花莲大地震了后，地震尾不断，这2天又搁再发生规模6以上的地震。其中，科学园区对台湾来讲是非常重要的产业基地。面对地震降低伤害，阳明交通大学内面有一所大型的实验室，就是针对半导体厂房所设计的防震系统。会当看到保存系统的架啊，地震的时物件是直接甲涂骹。保证系统的架是完全无任何损失。在建筑结构里面用了很多这些抗震的阻尼器，但只是说用到科技厂里面，它的原理是相同，但是做法是不一样的。你必须要因地制宜，根据这个无尘室里面的这个条件去决定你该怎么样去装设这个消能器。那我们用消能减震的这个方式，它是把地震能量给吸掉嘛，所以它同时把位移也降低了，把加速度也降低了。所以只有这个方法可以确保这些晶圆盒不会掉下来。1赫兹50 nm 赛波 ROM。透过电脑模拟出地震发生时所产生的撼动。教授指出，科技厂房内底拢是敏感的设备，尤其是一般的自动化系统，防护性较低。万不幸当到地震时，架顶的晶片就会落下来，造成严重的损失。每一个晶圆盒里面放的这个晶圆数量大概是20-30片，这么多，所以它一次的损失就很大。那放在这个仓储上面的那个晶圆盒的数量非常多。所以它在那一次完全没有做任何防护的情况下，掉下来的比例很高。这一次地震来讲，装了这个系统的话，减少的损失那当然是少很多了。教授表示，团队自2016开始就协助台湾半导体第一部分大型厂房安装防震的装置。经过这几年实验，有正好的成果，嘛在这摆403花莲大地震中发挥效果，减少科技产业的损失。记者杜君和新店报道。伫高雄顶个月有民众因为这牵狗的锁卡伫咧石头旁，就打电话予119。去年高雄有3000多件，就打电话叫消防队代替民众做一寡无要无紧的代志，什么款披萨、炒饭等等的行为。民代认为讲明明就有消防法会当甲民众罚，不过这2年呢，却拢无针对这款乱报案的人来进行处罚，要求市政府爱强制执行。一个人还清醒，有正常呼吸吗？来到消防勤务中心，电话一直卡入来，消防人员逐工处理民众的报案。不过顶个月高雄就有民众报案讲有人掉伫石头，救护车到现场才发现卡掉的是牵恐怖的锁啊，就机关批评讲，根据消防法36条的规定，若是民众乌白报案是会当罚钱。不过这2天以来拢无人互处罚，认为市府爱严格执行。因为呢，有
一些的民众呢，请这个我们的消防弟兄，不管是去帮他们晾衣服啊，或者是炒饭。高雄市消防局去年有12万件消防救火案件，其中较无紧急的第4甲第5级有8000多件。面对议员质疑，消防局表示讲，有不少人是报案时阵伤过紧张，若是民众唔是挑工的，基本上都未开单，干那110年有发过一件。一名李姓男子至少拨打15通119电话，那消防人员到场后然后他表示他没有拨打119电话或者是不需要就医。依据消防法第36条，然后给予裁罚。根据消防局统计，救护车互民众乌白使用，上侪就是把救护车当作客丁车；第2就是啉酒醉民众乌白卡；第3就是指定送到较远的病院。救护的情形上济状况就是讲民众甲咱救护车因为免费把它当作是一个免费的交通车。高雄市有规定消防救护车收费的办法，若是有评估无紧急乌白使用，会罚1700块。消防局表示讲，收费是希望民众唔通乌白用，未来针对乌白使用的人加强处罚。记者钟义辉、邱兆勇高雄报道。台南县市合并进程，一个乡镇拢有一个游泳池，即马人事成本高，加上爱维修秩序，游泳池真好经营。真样亲像这新市游泳池招标到当时也未成，找无人来接。咱若讲到这新化区的游泳池，是一年爱了300多万。气温热热，袂少人会选择去游泳透心凉。热天本正是游泳池的大火，不过这阵内底煞无半个人。这是台南新市公立游泳池，到今找无人来接手继续经营。游泳池无法度营业，主要因为有业者认为人事费用爱提悬，若无够成本。今年到今已经流标3摆，开放游泳池的时间嘛只好对得前。我还在期待，对啊，因为在对面而已会注意到它开了没。奥库有3人份，那个卡还没用完呐，防疫时间停止嘛，停止到现在都好像没有在用了，这很可惜啊。无家人拢嘛来游泳啊。往年大概都3万3左右了那今年我们调到3万5以上了，希望大家共同来协助这个游泳池的活化，一定要标得出去啊！没有安全的设施，我们也不敢开放。港湾市公立的游泳池，生化区经营商嘛介硬到，这个游泳池经过2冬的整修，去年打开放，真侪民众话声，敢袂当加开放透早时段。生化区长讲，因5个救生员咧轮班，人工无够，加上因收入干那靠门票甲贩卖部尔，佮定爱支出设备维护的钱项，费用根本拍袂平，扣除收入，公所一冬爱了300多万。先维持安尼啦，大家来研究看卖。不是佢哋讲，你无法度兼顾早上跟晚上啊，除非是这个救生会当增加，一冬爱了330几万啊。你若讲增加人员，我看了佫较济啦。踮1公里的游泳池一营业，等于提钱咧烧。即阵水电嘛起价，游泳池受到真大冲击。去年才重新打造的踮1个游泳池，业者嘛看袂调，按算要调整室外票的价销。记者上台南采访报道。有一种台湾的特有物种叫做猪肉树蛙，台语号做河怪或者是青药，主要是生活伫咧芬加南地区的德加拿果子园，也有积水所在。家己大拿种特选的农民结合着林业保育署的认证标章，成立台湾头一个照顾河怪的这个菜色果子合作社，要用照顾河怪生态优先种植方式来推广当地种出来特色。底下较乌地啊，拢是当咧大笋啊。人下尾的时阵，笋农才会掠插笋啊，才会顶啊，拢无落农药。等甲落雨的时阵，河怪就会当直接生长。家己阮大拿的笋农用这种友善环境的种植原则，成立全国第一个保育河怪的农业生产合作社。只能在那个教科书还是什么上面看到，是比较可惜。趁它现在还能保护，就是讲咱有这个合作社，咱会使集结大家的力量。我这个产量较济，咱要找通路还是啥物，要推广咱友善的农产品，安尼嘛较好讲。农友讲，大拿因为种植啊生产笋啊，所以本来就适合河怪生长环境，透过友善的方式来种植，会当一兼二顾，生产甲保育的发展拢通兼顾。我们有做到保育，然后又让我们的东西有再多一条管道可以去贩卖的话，那其实对我们跟对生态都是有帮助的。合
作社表示，目前已经有24位笋农摕到林业保育署的认证，种植的范围计共12.5公顷。未来会透过林业保育署的认证计划，大大啊增加合作社的产品，希望透过这款方式，向民众推广有色环境种出来的作物，嘛提醒大家爱关心生态环境。记者林慧婷家己报道。伫台湾戒严时期，海外的台湾知识分子有真侪想要追求台湾民主独立的声音，特别是1970年4月24市长案伫美国发生了后，更加互国际看到台湾人追求民主自由的决心。其中有一位真重要的女性，也就是唱手黄文雄的小妹黄静美，伊除了参与行动规划，后续的救援事工也拢靠伊。有民间团体为着要互更加侪人了解到这位女性战士和市长案的关系，特别为伊办本献典。今年是市长案54周年，1970年4月24日，当时为着要追求台湾的民主独立，伫美国留学的黄文雄开枪要刺杀蒋经国，未受失败，连同7位者之一的田自财被当场逮捕。这个市长案也更有一位关键的行动者，就是黄文雄的小妹田自财的看守黄静美女士。伊除了参与行动规划，后续的救援事工嘛拢靠伊，说真罕得有人知影。黄静美女士吼，咧事件中间来讲，会使讲。扮演一个非常重要、甲关键的女性的一个角色。啊，过去嘛真可惜吼，咧咱的历史课本啊，吼，啊，咧是讲一寡材料来讲，拢较罕咧甲介绍。会感觉讲，其实咱啊吼，更较侪人实使讲，咱台湾女性吼，虽然讲细粒子，不过伊的 power 嘛真大，会使有咱社会为咱台湾会使带来吼足大的改变。后来黄静美为着要将规个事件记录落来，自2001年伫台湾本报开始刊市长案一系列的代志文章，为着要互愈侪人了解黄静美，苏黎世基金会特别为伊办本献典，除了点出当时国际救援的唱歌，嘛包括伊的代志创作。黄静美女士虽然是即个读英语出身的吼，就是讲伊是英语系，然后伊落尾伫瑞典嘛是做瑞典语的老师等等。毋过伊一直无放袂记伫伊家己的母语台语，所以伊真坚持讲写数字事件爱用伊家己的母语来写。这嘛是这以台语的角度来讲，当然这是足宝贵。黄静美一生关注台湾的民主运动，嘛积极参与政治、反领导救援。这届的展览办伫台北市第8国家纪念馆，展出到5月初二。苏黎世基金会希望会当透过这个珍贵的资料，让社会更加了解市长案当中的女性战士。后续这个展览嘛会伫台湾各地举办。记者卢尚如、郑准由台北报道。伫这个电子产品和网络长时间年代，有真侪管道通好接收新的资讯，即马会主动摕册来看的人是愈来愈少。今仔日是世界阅读日，出版业工会和这个国家图书馆做伙举办讲座，讨论到台湾人阅读习惯的现状，也有未来。4月23是世界阅读日，真侪图书馆和出版社拢会办活动响应。不过，伫这个电子产品这时行年代，看册人是愈来愈少，爱安怎甲阅读推广出去？出版业工会参国家图书馆拜二举办讲座，讨论台湾阅读的现状甲未来。根据国家图书馆去年的调查，上爱读册民众年岁差不多是35至44岁。出版业工会认为，阅读的习惯就要为囡仔时代培养起。读册人爱对囡仔开始读，有人有一寡搁较侪册落去幼稚园，咱去教这囡仔免阅读。不管后来咱就到国小、国中、高中，其实因就自然就会养起这个读册的习惯。除了看册习惯是愈早开始培养愈好，优先册业的理事也认为，即马这个时代徛伫第一线的册店，毋是干那卖册尔，爱主动去创造民众看册的需求，结合一寡活动建立特色，才有法度甲阅读推广出去。开一间咖啡店，开一间脚踏车店，旁边放一本书，是不是也在做一种创造需求的事？现在的书店重视的是，我们必须要透过选书来说我们这家书店的特色是什么。我想要跟这些读者们创造什么样的连结？出版业工会原来真认同结合无共元素和阅读的推广方式，因也认为即马无一定是伫册局内底推广，应该爱行出去，用多元的方式，让读者接触到册。记者刘心武、谢桂林台北报道。讲到车鼓店特别社团伫中华有社区大学开课伫咧教民族，咱做伙来看卖。学
台湾连续打4门的脚步。传统车鼓阵是台湾早前真兴的民俗艺阵，中华嘛有一位车鼓阵高人是廖勇老先生。但是，即阵艺术的年纪大，这项技艺愈来愈少人会晓。都有社区大学开一门车鼓阵的课，教民众基本的舞步加歌谱戏文。伫个好比是廖勇老师，伊车鼓阵已经渐渐无出来。外口咧传承的时阵，阮找到王立国老师是过去是廖勇老师的学生安尼。社区这边有一阵对传统戏剧真有兴趣，遮的在地朋友来互因做伙来学习。我应该是做头2、3年尔，像我会晓的，伫施老师遐学的，我会晓我就甲因教。有负责教舞步的王立玉老师，嘛有教乐器戏曲的柯春和老师。柯老师讲，车鼓阵过去拢是老辈的人一喙传一耳，无文字的记录。所以这几冬，伊甲车鼓阵相关的词甲曲整理编做教材。较早在曲传统戏曲，较做成资料，互大家要学习的时阵，有一通看，较袂讲学甲乱七八糟。咱资料甲建立起来了，以后流传嘛靠到久长。逐项我拢要学看卖啊。跳舞咯，还是迄个你行迄脚步，我拢卖学习啊。南管迄有迄乐器，我嘛加减学啊。柯春和表示，早前新明星、庙会，甚至喜事丧事，拢会当看到车鼓阵。南管系统的音乐搭配趣味深色的戏文，有日常闹热的作用。即阵透过伫社区上课，教民众人车鼓，希望互这项真有代表性的台湾民俗艺阵继续传落去。记者杨淑晴中华报道。所有观众朋友做伙来看明仔载天气。基隆到新竹对22度到24度。苗栗到云林对23度到27度，嘉义到屏东对23度到28度，宜兰花莲台东对23度到28度。在节目最后，感谢各位观众朋友收看今日AM新闻，我是嘉豪，咱再会。